大家好，欢迎来学习 Final Cut Pro 的基础教程。这期我们来学习声音效果的使用。我们找到照片和音频啊，这边呢就会有一个声音效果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默认情况下是没有的。那如果你这边有自带的一个声音效果的话，那说明呢现在已经安装了 iMovie 的一个软件，或者说你曾经安装了 iMovie 啊，因为 iMovie 是会自带的一些声音效果的。好，我们 Final Cut Pro 没有也没有关系，我们可以自己新建一个。好，我们找到桌面，在这边呢，我们按住 Option 键，点击前往。这边呢有个资源库啊，我们不按住 Option 就没有啊，按住 Option 就会有这个资源库的选项，点击它，我们找到这个 AU 这个文件夹，就是我们的一个声音的一个文件夹，双击它打开来，打开来以后呢，我们这边找到这个图片，我这边呢已经做好了一个目录的一个路径了，我们根据我们这个红色的框圈住的一个文件名进行一个新建啊。好，首先呢我们这边新建一个第一个 APPLE 的，右键新建文件夹 APPLE LOOPS， 这里的大小写和空格都要填对来啊。好，回车，我们继续打开，右键新建文件夹 APPLE 回车，继续右键新建文件夹 Final Cut 空格 CUT 空格 PRO 空格 SOUNG 空格 Effects FFECTS 回车。好，这样就算是创建好了。这个 Final Cut Pro 的一个文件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声音效果文件啊。好，我们这边呢打开来，直接把音乐拖进去就可以了。把我们的一个 MP3 的一个音乐拖进去以后呢，我们找到这边刷新一下。那如果刷新以后也没有呢，没有关系，我们重启一下 Final Cut Pro， 擦掉它，在这边呢重启一下。好，重启好了以后呢，这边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添加的一个音乐了，可以看到吧？我们这边在这个 Final Cut Pro 的一个文件夹，这边也可以看到，类型呢就是我们的一个文件夹，然后呢名称就是我们刚刚添加的一个音乐。好，这里说一下，如果说呢以后我们要添加音乐的话，如果每次都找这个文件的一个路径啊，会太麻烦。那有个更快的一个方法，就是说呢，比方说我们右键放大，我们找到我们已经准备好的一个音乐啊，比方说呢我这边已经准备好了音乐。好，这边呢有我自己准备好的一个音乐，比方说啊，我们直接选中这个音乐文件夹，我们右键这边呢制作一个替身，我制作替身以后呢，我把这个替身拖进去，这样的话就不会占用我们的一个音乐的一个文件啊大小，而且呢我们以后添加音乐和删除音乐，直接在它这个本体上进行一个添加和删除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这边回到 Final Cut Pro， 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呢就已经添加进来了，你看效果这边的一个目录啊。你看这边就会有 Final Cut Pro 声音效果，再来呢就是我们刚刚添加的你的名字音乐替身，然后呢你的名字里面的一个文件夹里面又有小文件夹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帮助我们进行一个分类啊，非常的方便啊。